一句台语有意思。大港一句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朱姨啦。伫以早传统社会时代，真侪人无法度接触到较进步的医学知识，破病的时阵吼，就去找一寡民俗疗法。今仔日要讲的词就是民俗疗法。民俗疗法，民俗疗法，汉字写作民俗疗法，罗马字写作民俗疗法。民第5条，俗入声第8条，疗第5条，法入声第4条。民俗疗法，嘛有人讲是偏方，就是咧讲一寡民间未少人相信。不过，伫医学顶面无法度证明伊的效果，有时佫会造成身体损害的医疗方式。台湾有真侪民俗疗法，是当期也是通灵的人开的药方，亲像甲庙林拜拜的香菇，搅水啉落去。真侪人细汉的时阵可能拢有啉过，不过即马咱拢知影，香菇内底有化学物质，若是啉落去，有可能会中毒哦。有时阵吼，细汉囡仔无好困，也是唔知影是安怎咧一直咧吼，就会互时大人带去收惊。像我家己吼，若惊着，嘛会去庙林收咧，心内会感觉较平静啦。好啦，安尼哦。若是甲筋骨有关系的病痛，就会有专门的国术馆，也是民俗医馆，会甲咱打膏药、推药水，也是做整骨等等。不过，咱也是爱经有即照的诊所，较安心。台语内底有一句俗语讲：人叫你唔去，鬼拖哭哭行。意思是形容人吼分袂清楚对方的好歹，无要听好人口劝，煞去相信一寡小人，互人骗去。有一寡民俗疗法，其实是讲误事事，想要甲人骗钱，咱一定要特别注意。学习民俗疗法，偏方、香菇、收惊。膏药、药水、整骨，人叫你唔去，鬼拖哭哭行。阿朱姨提醒大家，破病的时阵，若真严重吼，也是爱去看医生，唔通黑白试无根据的治疗方式哦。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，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咱后摆再会。